下一个游戏是断句挑战。人要是行，干一行行一行，一行行行行行。要是不行，干一行不行一行，一行不行行行不行。我都不认识这个词。下一个。用毒蛇，毒蛇会不会被毒死？小龙女动情地说：“我也想过过的生活。”奏，这个没见过，这个没玩过。奏一乐，乐一乐，一乐乐，一乐。奏一乐吗？还是奏一乐？奏一乐。哦，奏一乐。奏一乐，乐一乐，乐一乐，一乐乐。看多了就不认识了啊。一月乐，月月乐啊！一月乐，一月乐，月月乐，一月没乐啊、哦！真的不认识。好，公布一下正确答案啊！奏一月，乐一乐，一月乐，月月乐，一月没乐，月月不乐。哦。我说了，笑不上，除了笑灰，别的，我说了笑不上，除了笑灰，别的，我说了笑不上，除了笑灰，别的，你偏要别别的，这次加点难度，好恐怖。听歌曲，猜电影。想看你笑，想和你闹，想拥你入怀抱。什么电影？上一秒红着脸在争吵，下一秒转身就。我要听到副歌，你知道。一次就好，我陪你去到天荒地老。一次就好，我带你去看天荒地老，在阳光灿烂的日子里开怀大笑，在自由自在的空气里吵吵闹闹。一代宗师。霍元甲。黄飞鸿。生命满腹，苦海大话西游，疯狂动物城。